台湾时间今天上午6:32，中国的无人登月探测器嫦娥六号顺利降落在月球了。那嫦娥六号呢，接下来会采集月球表面的岩石样本，预计会在25号返回中国的内蒙古。因为月球自转的速度跟绕着地球公转的速度是一样的，所以月球始终都是以同一个面来面对地球。如果要把登月探测器送到月球的背面，就需要再有一颗卫星当讯息传递的中继站，才能够维持通讯。这一次呢，中国成功的让嫦娥六号降落在月球的背面，这也代表美中的太空竞赛推进到了一个新的阶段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